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最近啊，我的世界大陆非常的不安宁啊，谣言四起，据说各种苦力怕、僵尸，还有僵尸突变体，以及那些铁傀儡们，他们将联合起来，组成一支我的世界僵尸大军，将要在夜晚的时候突袭我们的村庄。所有的村民们啊，听说之后都人心惶惶。这不，我们的小菜鸟要开始建造一个他自己的僵尸防御基地，来抵抗这些僵尸怪物们的侵袭。而且我们的小菜鸟在我的世界锻炼了这么久，如今已经熟练的学会使用各种机关。然后啊，他打算在这个房子周围布置好他最拿手的各种机关，来抵抗这些僵尸怪物们。我们的小菜鸟要和这些僵尸们好好的打一场仗，来挽回以前总是被僵尸欺负的尊严。我们的小菜鸟先是在他的房子周围啊挖了一个护城河，这个啊我稍微有点看不懂啊，为什么不用岩浆呢？你用这个水啊对这些怪物们又没什么杀伤力。哎，小菜鸟居然还在房子里面打造了一个这个小床啊，还把他的这些家居用品全部都放过来。对啊，毕竟这是一场旷日持久的危机啊，不知道小菜鸟在这房子里面待多久呢？我们啊还是小心为上。哇，小菜鸟这次盘算的还蛮不错的，在这个房子的四面啊全部都安上这个投掷器，然后这样他就可以在房子里面远程的对外面的这些僵尸进行这个攻击啊。哇哦，夜幕很快就降临了，我们的僵尸大军已经开始在村庄里面集合了。那么首先就来到了小菜鸟的家门口。哇塞，我们小菜鸟好像稍微有点慌张了。哇，因为房子周围来了太多的僵尸了，而且啊，直到这个晚上的时候才发现它的这个机关啊是有很大问题的，一共只有这个4个投掷器，但是根本不够攻击这些僵尸啊，很多僵尸他们站的位置我们小菜鸟完全打不到呀。哇塞，这些僵尸的数量太多了，我们小菜鸟已经被吓得跑到房顶上去了。而且小菜鸟你只准备了4个机关，根本没有身上带别的一些装备啊，这么多的僵尸你根本打不完。我们小菜鸟现在已经慌了神了，完蛋了！小菜鸟，我看你是难逃此劫了。啊，这些僵尸就差要冲到小菜鸟的家里面来了。小菜鸟，你赶紧把这个缝给堵上啊！哇，小菜鸟，你这个大门口都快被僵尸给冲进来了。不过还好有一个护城河。哇，其实我们小菜鸟啊，现在真的长进还是很多。一个是他的这个剑术有长进，二个是他的胆子也比以前要大了一些啊。现在虽然都没血了，他依旧站在窗口要跟这些僵尸硬刚一波。只可惜啊，他这个小木剑太不耐用了，很快的剑都打坏了。我们小菜鸟现在落荒而逃，完了，摔下了悬崖。小伙伴们，你们觉得菜鸟的表现可以得多少分呢？另一边啊，是我们的女高手 Alex。我们的女高手啊，也听到了消息，现在的僵尸大军已经越来越厉害了，他们啊都会成群结队的一起来攻击我们的建筑物。所以啊，必须有人站出来保卫我们的村庄。小菜鸟啊，虽然也已经进行了努力，可惜他的努力啊并不成功。是时候让我们的高手来出场，显示一下他的实力了。我们的高手啊，选择用木头结构来打造了自己的一个基地啊。不过这点啊，小贝我是有点怀疑的，木头的房子有那么结实吗？不过我们还是要看一看啊，不要急于下结论。毕竟啊，高手肯定是有他自己的一些打算的。诶，他房子的这个结构啊有点奇怪啊，怎么用了这么多这个楼梯啊？这是想干什么呢？我这里啊要先卖一个关子，小伙伴们，你们有人猜到的吗？能猜到高手这个房子啊用这么多楼梯是想要干嘛吗？好，我们高手的房子这个建造进度还是很快的啊，然后他现在在房子中间建了一个3人大床啊，而且这个颜色也还蛮漂亮的。接着我们高手开始要布置一些这个防御工事啦，开始在这个房子周边挖掘一个这个3格宽岩浆沟壑，好让这些僵尸们如果赶来攻击我们，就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哈哈，高手开始往这个岩浆沟壑里面放置岩浆了。哇，如此大的沟壑，看着真的是很恐怖啊！哦，我知道了，原来我们的高手是想要利用这些铁傀儡来防御他的这个基地，保卫村庄。他自己啊，就只要待在这个秘密基地里面就安全了。哇塞，这些个铁傀儡战斗力真的好强啊，而且丝毫都没有退缩啊！这些个僵尸被我们这铁傀儡全部推下了岩浆大海，哈哈，好惨啊！这些僵尸，我们高手的策略啊，果然是非常明智啊！放了这么深的一个沟壑，然后用铁傀儡把他们全部推到这个岩浆里面，这些个僵尸分分钟就葬身了火海。
哇，高手的这个防御攻势还是很牛的。小伙伴们，你们觉得高手啊这个建筑可以得多少分呢？我觉得可以给他打到85分。你们觉得可以得多少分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哦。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到这了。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拜拜。